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318-029的图图，一首笨蛋小主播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哦。身为一个小主播，天天上麦唠骚嗑，什么他妈我都说，方方面面你齐哥，人傻唠嗑嘴不甜，到哪都是没人缘，没有人气好可怜，裤兜一分没有钱，鼠标用的是双飞燕，饿了我就吃鞋垫，带着吊色大金链，从小随地大小便，从小毛病腿发抖，回回尿尿尿一手，乞丐见我绕道走，好像看到了大狼狗，戴着黑框小眼镜，看到妹子直上听，没事在家撅个腚，都说我是神经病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小燕自我称花衣，七六五四三二一，天天在那吹牛逼，夏天揣貂开路虎，开飞机我骑袋鼠，又爱嫖我又爱赌，航母上面斗地主，脑袋里面起大包，天天都吃小熊猫，跟我装逼往死撩，打不过我可尽撩。喜欢的好朋友多多点赞转发，谢谢大家，嘛，嘟嘟嘟。